一个人以车为家，在路上流浪了5个月。大家好，我是瑶瑶，我生病了，在拉萨待了1个多星期，长期在外奔波劳累，身体有点吃不消，在医院挂了几天水，感觉昏昏沉沉的，肚子疼得睡不着。这几天的经历让我觉得很多事情结果并不重要，因为所有的人最终结果都是死亡，所以我们要像珍惜礼物一样珍惜当下的生活。接下来要准备去阿里给车换了轮毂，换下来的轮毂卖了28块钱。哎呀，称一下多少钱一斤吧？这个，废铁卖了是吧？这不用废铁吗？多少钱一斤？1.8块一斤。1.8块。嗯，那得贵。这个就是变形的那个好像，多少钱来着老板？28块啊，3个轮毂28。现在废铁跌价跌得厉害，是吧？女司机真的挺废车的，我得好好反省一下自己，最近老是在修车，差点改名修车博主了。在拉萨的露营地遇到了小粉，还认识了很多新朋友。离开拉萨之前，大家一起吃了个饭，圆圆姐、刀哥、钟哥、佳哥、福一哥、小哥。快乐其实很简单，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，一群志同道合的朋友，揣着满口袋的开心满载而归。吃完饭后去拍了艺术照，久病初愈，奖励一下自己。不过拍照也挺累人的，晚上在布达拉宫欣赏了夜景。布达拉宫的灯是晚上9点钟亮，广场上很多人，西藏的晚上有点凉，突然觉得有点孤单。拉萨来了很多次，每次来都有不一样的感受。最后去肯德基吃了汉堡，去阿里可能很长一段时间都吃不上了。明天就要离开拉萨了，今天在布达拉宫看看夜景。拉萨拜拜，阿里我来啦。今天是7月15号，我又踏上了一个人的旅程。有时候你的脚步不需要太快，有时候你可以漫步街头，有时候你可以随遇而安，让自己放松，收集新事物，看不同的风景。旅途的意义就在于你能学会自己喜欢自己，走出固有的界限，去发现属于自己的新世界。关注我，我是瑶瑶，带你探索未知的旅程。